好，来看题目。请问你哪个，譬如小于七，你就要记得，小于七叫酸性，等于七叫中性，大于七叫做碱性。所以我要挑酸性的，这里谁是酸啊？这个氧化钙溶于水，氢氧化钙是碱性的。氯化钠、食盐溶于水是中性的。这个叫做乙醇 ，C2HOH 乙醇溶于水，但是不解离，所以也是中性的。所以只有这个二氧化硫溶于水会变成亚硫酸，亚硫酸是酸性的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猪，答案就选猪，它小 pH 小于七呈酸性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很好。停车站借问，我在这个盐酸里面加蒸馏水，一直往里面加加加加加，然后讲 这有人是考试考画图吧，画四个图让你选，那图里面呢有的会从底下超过七，有的会从上面比七小，有的会从底下不超过七，有的会从上面 不低于七，这样子来弄，它是哪一个啊？我把盐酸里不是叫你把盐酸里面去加水，一直加一直加一加，最后变成怎样？停车站借问，是这个叫帅哥男，珊珊，珊珊不在。你们有三六吗？差一点二七。差一点什么 ？A。李工事长。差一点。你说 A 哦？请坐一下。你往里面加水，它就越来越不酸，越来越不酸，表示 pH 值就越来越大，因为 pH 越小越酸，但是它最多只会像纯水，所以最多只会到七，所以它不会超过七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了叫做 A。可以哦，来，请问你，酸性里面加碱，这跟刚才这跟刚才什么不一样？刚才是加水，现在是加碱，一样考试考图形，一个从底下上来会超过七，一个从上面下来会低于七，一个从底下上来不超过七，一个从上面下来会低于七，哪一个？这四个是用文字考，可是很多时候是用画图来考你的。停车站借问，他应该是哪一个呢？他应该是哪一个？帅哥不是，来大美女十三号。十三号不在，十三号不在。霹雳五号不在，霹雳五号也不在。十五号有吗？十五号不在，都不在。八号，八号，八号，请问 A 哦，请坐下，你答案也要选 A 哦。因为它往里面加碱，它就会越来越怎样？它就会越来越碱，中和的时候等于七，可再往再加碱，它就会越来越碱。所以 pH 值原来比七小酸性，后来会大于七变成碱性，所以呢，它有可能是会从二啊四啊变成十几啊，变成十几。但是呢，第一个不可能从第一个从四会变成六啊，是有可能的，就是变得比较碱嘛。四变成七也可能变得比较碱嘛，四变成十就超过也可能，但是不会从。变得更酸，四变二变得更酸是不可能的，所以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这就是我们的一些简单的小练习。